好，最后继续带你来关心天气了。东北季风从2号开始影响台湾，那么3号晚上到4号的清晨将是这波东北季风冷空气最强的时段了。那么低温来到19到21度，而持续在琉球南方海面打转的青苔闪电有可能在6号周五是最接近台湾，那么为东半部地区带来明显的降雨，要请民众留意天气的变化了。根据中央气象局资料显示，五日周四以前受东北风影响，东半部地区降雨几率高。气温方面，东北风影响期间，各地夜间清晨低温下探19到21度。四日周三清晨将是冷空气影响最明显的时候，早出晚归适时增添衣物。二号的天气大概东北风开始压下来，高压压下来，东北风会增强。然后到三号、四号啊，整个还是受东北风的影响比较大一点啊。然后到五号、六号的时候，东北风就会稍微减弱。然后到七号跟八号的时候啊，东北风几乎在增强下来。所以我们可以看到这一周啊，大概会受到两波的东北风的影响。基本上从二号开始啊，温度一路下滑，滑到四号的情形。然后它四号大概是这一周温度最低的，高温只有25度，低温大概20度。然后慢慢的东北风减弱以后啊，温度升高，然后持续到期末。等下一波的东北风下来的时候啊，才会再受它温度的影响，然后再往下滑一个情形。四五日水汽稍微减少，东半部偶有局部短暂雨。六日周五到周末将因为青苔闪电外围带来较多水汽，东半部有局部雨，华东有较大雨势的几率，还请民众留意台风动态，适时增添衣物，携带雨具。记者蒋邦彦，华联社报道。